3招缓解肺癌术后咳嗽。第一，按压列缺穴。列缺穴的找法是将手的虎口交叉，食指会按压到一个菱形的凹陷处，这就是列缺穴。两边都有，一边按压5分钟，平常想到就可以按压。第二招是多喝水，水是最好的化痰剂，多喝水改善肺部的循环，有助于组织的修复。第三，搭配中医茶饮，我们可以搭配麦门冬、百合，滋阴润肺；杏仁则能够止咳化痰，桃仁它也有很好的化瘀的效果。高医师有些病人就这样子好起来喽。Yes， 好看中医陪你好好健康。